包客的行程，对，是我非常贴心的帮你准备了不一样的。什么东西？对，华航精致旅游，专门来接机的。是华航精致旅游帮你准备的册子，你可以到新加坡。对，你要自由行啊，也可以跟他们预约。省去我们背包客啊，就不知道哪里，就没有人可以帮你带你观光。说真的，冯维健，你这个算贴心可是我真的，我打从心里瞧不起你。为什么？背包客就是要自己找，想办法去找资料，上网去找。你直接找个精致旅游来，然后就在这边接机，上面大大的写我们的名字。当然，如果你们要来玩，我觉得可以这样。但是我们是背包客，那既然这样，应该有车吧？好，我们就上车。不好意思啦，你哦，臭老詹，明明很开心还故意酸我，你看我们拖着行李多麻烦啊，当然要安排一下专车先带我们去饭店 check in 嘛，等放好行李换好妆，保证一定带你去吃最在地的新加坡美食。我一定要让你知道我在新加坡住了四个月，可不是随便说说的。你现在是要去哪里？现在要去搭捷运呢？哦，搭捷运是不是？嗯，哦，对，是背包客嘛，是啊，搭捷运是正常的。嗯，捷运，我在新加坡，我曾经坐过一次捷运，而且是我第一次来的时候。你搭过？非常好。怎么样？这怎么买？你说你有搭过吗？对。啊，那接下来就靠你了，钱我准备好。不是，这次旅行是你安排的，你不是一开始跟我讲说那个这次旅行你都安排好了？对啊，我刚安排了一段就是接机嘛。对啊。送我到饭店，因为很热，赶快换个衣服出来。对。对，那你带我搭捷运，因为我没搭过捷运。哦。哦，你住了四个月，你不会搭捷运？是因为我来。好吧，这我可以处理哦，这个我勉强可以。可是很妙，就是一个安排自助旅行的人不知道怎么买捷运，这个就很特别。切，没想到到头来，哎，我还是要靠我自己。但身为啊走遍世界的爱玩客，做个捷运我想是难不倒我的。我建议大家可以买一张易通卡，它其实啊就跟台湾的悠游卡一样，只要一卡在手，保证你在四通八达的新加坡去哪都方便。而且哦，做完捷运啊再搭乘公车啊一样会有折扣的。对于背包客来说，捷运真的是最方便的交通工具。另外我告诉你哦，如果你刚下飞机也可以选择搭机场线坐到市区，省钱又快。接下来我们要先去一个新加坡在地人才会去的传统老城区，我听说这里啊有间店很特别哦。酿豆腐也不过是那个什么宴席里面的一道菜，这家什么都有卖啊，什么都没卖，他只卖酿豆腐。只有酿豆腐。对，我们自助旅行哎，来这边看的就是这种背包客来这边去到吃一些好奇，是，对不对？到底他凭什么？哇！啊，没礼貌。凭什么？没礼貌。他为什么？嗯，哦，他为什么？他凭自己的良心可以做这个酿豆腐做这么多？是，为什么一道菜就可以撑起一家店？对啊，奇怪。你这个叫酿豆腐，对，那酿豆腐，台湾一般不是说豆腐是哦是香还是那样不一样，你这是酿。酿。那为什么叫酿？以前老一辈子，老一辈传过来，传过来。然后这个是我们是鱼肉掺肉，哦，鱼肉，鱼肉掺肉，啊，用哦，用脚，用皮，用脚筋，用脚筋，用皮豆皮来包，哦，用豆皮包，啊，鱼肉跟肉，鱼吗？有肉吗？有猪油吗？没有猪油，没有猪油，鱼肉跟肉一直嚼到很散的时候，再用豆皮包起来，然后下来做。啊，就这样，好的。我先不沾什么东西都不要沾，为了表示我对他的尊敬，好不好？这块豆皮我就先干了，好不好？我很爱吃豆皮。自助旅行不用去了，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吃三餐就好了。哦，那个豆皮哦，可以吸汤汁就算，它里面那个鱼啊，你有放扁鱼有六扣冰鱼有吗？还有这个扁鱼味道在嘴巴里，你一咬啊，它那个从里面喷出来外面哦，不是从外面吸到里面去，没有，一直喷，我在边嚼。还有，你嘴巴过来。不是，你鼻子过来啊，鼻子过来，这样，你鼻子过来。哦，老板，你看，老板笑得很灿烂，太开心了，太开心了。好，来，你鼻子过来。有没有鼻味？很香，很香，对不对？很香，很香。好，你嘴巴过来吃。哦，不止老板笑得灿烂啊，我也吃得好开心哦。想不到来新加坡的第一餐就能吃到我最爱的豆皮料理。话说啊，一般台湾的客家酿豆腐
就是将肉馅包进豆腐里。但听老板说，新加坡跟马来西亚这一路啊，不只是包入豆腐，还将肉馅呢包入蔬菜或是豆皮里，而且酿豆腐啊，可是在地人的早餐跟午餐的首选啊。老板坚持选用最新鲜的鱼浆和鱼肉，搭配特别定制的手工豆皮，每天早上啊现做现卖。这纯手工制作的酿豆腐啊，根本不需要沾任何的沾酱，吸满汤汁的豆皮，加上包有扁鱼的咸香内馅，吃进嘴里啊，真是每咬一口都是鱼肉的鲜呐、啊！这看似平凡的外表，想不到啊这么有威力，哦，我才吃了其中的一种啊，接下来啊是要怎么样才能招架得住哦？看呢，基本上是在台湾哦，来在台湾拢讲这是油豆腐啦，油豆腐哦，或是炸豆腐，炸豆腐哦，呀呀呀。哦，哎，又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又是不一样，又有点口味。不是你的这个哈、哦，这块吃起来那个豆腐的香味比较有，比较有。哦，这个是偏清淡一点，但是你可以吃到豆香味。嗯。哦。因为豆腐里面好嫩哦。嫩。然后那个豆腐啊，难免就是好像没味道的同时，你有点鱼在外面，吃起来有点鲜度在这边。哦。哎，你现在就吃米粉是什么意思？不是，这是一个套餐，你懂吗？刚刚就这样卖的，所以要这样吃。要要要这样吃。对，既然这样，老板你评你，我你认为我刚刚我付了钱，你觉得我会不知道这个是套餐吗？哎呦，詹姆士，出来玩就别那么计较嘛。干米粉加上辣椒酱，再搭配酿豆腐，真的是完美组合。而且我跟你说，这间店从早上7点就开始卖，但是只卖到下午2点。假日生意好的话，还有可能中午就卖完了，大家可别太晚来哦。话说背包客真是好处多多，不受拘束，走到哪吃到哪，还可以跟老板聊聊天，交个朋友，真是开心。